画面的是保时捷版本上手图赏。除了 Mate 10、Mate 10 Pro， 华为此番同步推出的 Mate 10保时捷设计版本虽然琢磨不多，但却是最有格调的，延续了此前 Mate 9保时捷、P10 Plus 保时捷版本低调奢华之风。1395欧元的价格换算下来接近 1.1 万人民币，信仰满满。Mate 10保时捷设计在配置上和 Mate 10 Pro 几乎完全一样，只有存储容量翻番为 256GB， 主要不同是外观格调高了很多， OLED 全面屏配合黑色壁纸专属 UI， 彰显奢华气质。背部同样是 3D 曲面玻璃，但还是有点陶瓷的感觉，整体造型灵感来自于保时捷911跑车流线型外观，传承了保时捷基因。无疑 Mate 10保时捷设计版本的价格已经不重要了，关键是一种身份的象征，一种独特的风格。